这是一款水平仪，现在无法使用了，是插接带里面的。现在这个锂电池的内部好像有晃动的声音，电压是5伏的，我们测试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，看看有多少。用万用表直接接待它的输出端，显示电压是0伏，明显是没有输出的。我们需要拆解开看一下它内部的情况，以及看一下能否对它的容量进行一个扩容。给它接上了一个4.2伏的充电器，也没有充电电流，内部肯定是出现了问题。我们需要拆解开它的外壳，看一下内部的情况。上侧外壳是有缝隙的，找来薄刀片轻轻的敲一下就能够打开。可以看到里面使用的是一个软包的锂电池，并且正极连接的部分已经断线了。锂电池上有一个标签纸，写着电压是 3.7 伏的，容量是3000毫安时，这个容量肯定进行了一个虚标。同时这个软包锂电池有鼓包的现象，测试一下它输出线的两端，发现电压在 4.0 伏左右。那这个锂电池虽然有鼓包，但没有损坏，是由于断线造成的无输出以及充电。那下面我们找来2枚新的软包锂电池，给它更换上。这2个锂电池在更换之前一定要看一下它的尺寸，特别是长宽高。2个并排放置之后是能够放到外壳当中的。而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将2块软包锂电池进行一个并联处理，中间贴上双面胶，将它们粘贴到一起，连接线直接剪断。红色的线是它的输出正极，将2个锂电池的输出正极线连接到一起之后，用电烙铁加焊锡焊接在这个外壳输出的端子上，然后将2个锂电池黑色的线给它剪出铜线的位置，也是加上焊锡焊接到这个外壳输出负极的端子上，上面都标注了正负极，所以说不会出错。焊接完成之后，需要再看一下2块锂电池它的尺寸情况。如果说放置到外壳当中有晃动的话，可以给它加上一点泡沫棉，一定要保证锂电芯在外壳内不会有晃动，避免不断的晃动引起一个绝缘损坏或者说线路断裂的情况。焊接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将锂电源放置到水平仪当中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可以看到水平仪能够正常的运行，没有问题。测试放电没有问题之后，需要再给它接上充电器，看一下锂电源的部分能否正常的充电。这里使用的依旧是一个 4.2 伏的专用充电器。接上充电器之后，可以看到充电功率在5瓦左右，没有问题。这样这个水平仪的锂电池就修复并且扩容完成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就拜拜喽。